警方在一座寺庙的仓库中发现了堆积成山的婴尸，总计2002具。更震惊的是，其中最大的竟然已经有7、8个月大了。这是2010年在泰国发生的一起真实案件，一经发现便轰动全球。今天要讲的电影《婴尸》就是根据此案改编的恐怖电影，建议胆小的小伙伴在男朋友的陪同下观看，否则被吓坏了，我可不管。在泰国，人工流产是被明令禁止的，一些专门为女孩堕胎的黑诊所便应运而生。在一个阴森的房间中，一个前来堕胎的女孩张开双腿躺在手术椅上，面前的无良医生淡定地抽着华子，仿佛对眼前的一切早已见怪不怪。只见他粗暴地将手术钳伸进女孩的体内，伴随着一阵搅动，婴儿被硬生生地取出。接着，黑医生就将婴儿装入塑料袋中，随手扔到了一旁的角落里。这里早已堆满了大量的婴尸，黑医生最后再将这些婴尸交给一座寺庙的看守处理。一条黑色的利益链就这样隐秘地运行着。这天，一个堕胎失败的女人尸体被发现，无良医生早已跑路。男主大山闻讯赶来，身为记者的他对着尸体就是一顿狂拍。可忽然，大山被吓了一跳，着急忙慌的就收工了。可下楼时，诡异的一幕又发生了。大山被吓得瑟瑟发抖，一旁的同事却压根什么也没看到。晚上，大山带着妻子和女儿回家，路过一座寺庙时，女儿仿佛被什么吸引了一样，望着寺庙发呆。回到家要上楼时，女儿忽然又说道：“พ่อคะแม่คะแล้วน้องด้วยค่ะ。”两口子随即向路边望去，却什么都没有发现，还以为是女儿想要个弟弟了，就没当回事，拉着女儿上楼了。可第二天，当他们再次路过那座寺庙时，女儿小美却又说看到了弟弟。两口子见状，便安抚小美会尽快给她生个弟弟。然而夫妻俩不知道的是，诡异的事情才刚刚开始。晚上，妻子翠花带着小美在路边买炒粉，小美忽然听到好像有什么声音在呼唤她，便不由自主地找了过去。当翠花发现时，小美正往那座寺庙走去，翠花便急忙跟了上去，却意外地来到了一排停尸柜旁，这里处处透露着渗人的气息。翠花也不敢乱走，只得待在原地呼喊着小美的名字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停尸柜上的锁忽然自动打开了。翠花看到眼前的一幕，吓得直接瘫坐在了地上。忽然，一只狗出现，嘴上还叼着一个惨不忍睹的婴尸。翠花将女儿带回家后，却发现女儿总是一个人在房间里自言自语。翠花上前询问，女儿却说是弟弟，而且自己已经将他带回了家。翠花好奇地问在哪里，女儿伸出手指向了一旁的书包。翠花被书包里的婴尸吓得跳了起来。这时，大山刚巧下班回来了，可当他再次打开书包时，却只在里面发现了一个玩具娃娃。女儿说是弟弟在寺庙给她的。大山感觉事情有些不对劲，于是第二天一早就带着玩具来到了那座寺庙。可能是出于职业病吧，拿着相机对着停尸柜就是一顿拍。忽然，寺庙的看守老头出现，说这里禁止拍照。大山只好识趣地离开了。可回到车上时，却在刚才拍的照片里看到了一些奇怪的虚影。同事说看着像是婴儿的面孔，这下大山更慌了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接下来还有更诡异的事情等着他。晚上睡觉时，大山被一阵奇怪的响声吵醒，来到客厅后，却发现自己的作品上出现了许多孩子的掌印。天亮后，大山便询问了女儿，可女儿却说那些掌印是弟弟弄的。翠花听到女儿又在胡说八道，连忙批评了她的这种行为，还严厉地告诉小美：“你没有弟弟。”一旁的大山却感觉越发的不安了。到了晚上，诡异的事情又来了。只见小美一个人在院子里荡着秋千，她玩得非常开心，旁边仿佛还有其他小孩玩耍的声音。随着秋千越荡越高，小美也开始害怕了，大声地哭了起来。好在这时大山刚巧下班，及时发现并救下了小美。回家后，夫妻二人一起安抚女儿睡下，大山就去工作了。可和同事视频时，对方却在画面里看到了大山的女儿，还夸大山的女儿真懂事。大山一脸的懵逼，连忙回头查看，女儿根本不在，转身就让同事不要逗她。可同事却说刚才真的看到了他女儿。忽然电脑屏幕开始闪烁了起来，大山真的在屏幕里看到了一个虚影。他急忙跑到女儿的房间查看，女儿竟又不见了。夫妻二人立马出门寻找，最后在一个危险的连廊上发现了小美。小美还说是弟弟让她来这里陪她玩的。大山赶紧从连廊抱回女儿。为了查明事情的真相，大山在女儿和自己的屋里都架起了摄像机。可他刚刚躺下，摄像机就被一股怪力吹倒了。大山下床扶起，可刚又躺下，摄像机又倒了。大山再次将其扶起，这次他准备多观察一会儿，可这次摄像机却等到他熟睡才到。第二天，大山起床后，第一时间查看了摄像机，果然又看到了奇怪的虚影。夫妻二人急忙来到女儿的房间，女儿果然又不在这里。最后在阳台的边缘上发现了小美，还说自己正在和弟弟告别。这次夫妻二人真的生气了，更加严厉地训斥了小美一番。大山再次向小美声明：“你没有弟弟。”可小美却说：“พ่อไม่รับน้องเหรอคะ
น้องบอกว่าพ่อไม่รักน้อง。大山被女儿的怪状搞得是一头雾水，直到现在他都不明白这些怪事是因何而起。另一边，黑心医生又在给女孩做堕胎手术，开始前还拜了拜菩萨，接着就是一番暴力手术，摘除了女孩肚中的胎儿。晚上再次将积攒的婴尸交给寺庙的看守处理。可就在老头将婴尸放入焚化炉焚烧时，火突然熄灭了，而且无论他怎么点火，一个火星子都没看到。无奈他只好将这些婴尸再次存放进了停尸柜。可就在他准备离开时，灯忽然熄灭了，而且周围仿佛还有婴儿的哭声。他没注意到的是，此时树上有一个婴儿的面孔正在注视着他。老头只感觉脊背发凉，匆忙地离开了现场。与此同时，刚回到诊所的黑医生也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，紧接着他就被一股莫名的怪力给按在了手术椅上。这个女人不受控制的拿起一把剪刀，鬼使神差的向自己捅去。她忍着疼痛，奋力的逃了出去。可那些小东西又怎么会放过她？原来女人是一个专门给人堕胎的黑心医生，眼下正是那些被她夺去生命的婴儿鬼魂来找她索命了。黑医生看着眼前恐怖的虚影，走投无路的他大声喊道：没想到这些小东西竟然还讲道理，听到这些话后真的都离开了。另一边，大山和妻子好像已经对之前的怪事放松了警惕，可忽然女儿又说：น้องมาแล้วค่ะ。大山看到自己扔掉的玩具又回来了，整个人都吓得一激灵。可此时妻子又忽然像个孩子一样大哭了起来。大山上前查看，没想到被妻子忽然一个发力，直接推倒撞晕了过去。等他再次醒来时，妻子和女儿都不见了踪影，只留下了地上的玩具。大山当即心领神会地赶去了那座寺庙。刚来到停尸柜旁，那个玩具竟又出现了。大山正纳闷呢，忽然身后的一个柜子竟自动打开了，一大堆婴尸溢了出来。大山被眼前的一幕吓傻了，刚要拔腿逃跑，又在柜子里听到了妻子的声音。原来妻子和女儿都被关在了其中一个柜子中。翠花看着身后慢慢出现的鬼影，吓得不断拍打着柜门。外面的大山也顾不得害怕了，直接找来棒子打坏门锁。可此时的妻子正被鬼婴拉着，大山费了好大一番力气才将妻子给拉了出来。接着大山又将女儿抱了出来，可这时女儿又哭着对他说：พ่อรักพี่ไหมรักสิลูกแล้วทำไมพี่รักหนูแบบนี้บ้าง大山一听，当场就亚麻呆住了。呆了2个月后，他回过去看向妻子，女儿正在妻子怀里呢，完犊子了，那自己抱着的是谁呢？再一回头，大山手中的赫然是一具带血的婴尸。大山崩溃了，抱着婴尸吓得一动不敢动。忽然手中的婴儿猛然一动，大山直接被吓得倒在了水池中。他想挣扎，却被身下的无数死婴缠住。没过一会儿，大山就彻底的没了动静。然而事实上，大山的身下并没有水，一切都是婴尸在作祟。最后，大山落了个植物人的下场，而在他的旁边恰巧躺着一个和他同一症状的美女。原来不久前，这个美女在家中也遭受了鬼婴的惊吓，天花板上忽然出现的鬼婴，吓得美女直接夺门而逃，却不小心掉入了泳池中。美女刚从水里爬出来，整个泳池的水都变成了血红色，还有更多的血水顺着泳池不断往下淌。女人被吓坏了，直到最后排水口出现的鬼婴，彻底的将女人也吓成了植物人。美女和大山隔床相望，大山的眼角流出了悔恨的泪水。原来几个月前，大山出轨了这个美女，凭借着百发百中的枪法，美女成功怀孕了。大山又不想负责，于是就找到黑医生打了胎，这才导致死因怨念太重，来找两人复仇。影片的最后，黑医生和寺庙看守都被警方抓捕。在寺庙里，总共发现了2000多具婴尸，但这也只是没有被火化的一部分。总共有多少婴儿死在他们手上，黑医生和看守都记不清了。更可气的是，面对警方的痛斥，黑医生好像并没有悔改。ที่นานสุดอายุครรภ์ที่ทำมากี่เดือน8 เดือนเกือบ9 เดือนก็มีเด็กเป็นตัวแล้วนะพร้อมที่จะคลอดได้แล้วอ่ะก็ทำมาก็ต้องทำ面对这番歪理，警方一时间也无从反驳，但是这并不能改变他将被严惩的事实。本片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，其实不只是在泰国，全球各地无时无刻不在上演着非法堕胎，每天大概有几千个未成型的婴儿死于非法堕胎。在这里呼吁大家理性对待房事，做好必要的防护措施，对每一个生命负责。